Carvel on the beat.对，陈哥他自己婚礼的时候，我到大概8:30，我们才开始吃第一口。陈哥自己婚礼他也知道。对，最好笑的是他大概10点多，那时候我已经有7七8八了，已经喝了7七8八。我看到他在台上送客人，可以走了，可以走。和旁白哥抱抱，曾国城抱场控王，奶哥赶客人，四句成语回应瓜哥熊你绯闻。那就立刻去整形啊！整形，我才不要呢。很满意我现在的样子啊，满意。嗯，你知道你的五官真的很惊险。是曾国城和唐崇盛阔别10年，把冒牌天使舅舅新平再端上舞台。剧情描述他俩饰演的兄弟党逃犯在平安夜被误认作神父，杨千沛也是老班底，新版加入陈大天。好巧不巧，首演就在连假第一天。谢谢，中秋节快乐。激昂的人团圆，圣诞节，对对对，人团聚。哇，那陈哥有听到吗？那就是道听途说，工具来工的事情，是不用隔墙的，不要羞耻起舞，知道吗？好不好？好乖啊！吴瓜日前在徐乃麟儿子婚礼上演双簧，欢乐余味挥之不去。压轴竟然是曾国城，这个臭不要脸，每个都是最后一次，我没有把它放在心上。我比瓜哥还晚到，所以奶哥就有点……你就大牌嘛。对，陈哥他自己。婚礼的时候，我到大概8:30，我们才开始吃第一口。哥自己婚礼他也知道。对呀，最好笑的是他大概10点多，我那时候我已经有7七8八了，已经喝了7七8八。我看到他在台上送客人，可以走了，可以走。陈哥有喝到过？闭嘴！我喝2瓶而已了，就。哎，那聊聊戏好了，就不知道新加入的大天亲伯杨千沛的那场戏化学变化如何呢？他太乖了，我就是跟他说，大天你可以对我再哇一点，他就是都很，就是很像小哥一样在对我。对，就是很最色色的状态。我觉得你可以再对我狂放点。我觉得你跟小哥互动过，小哥最近就是跟我。哎，陈哥、瓜哥、奶哥都数过了，是不是该轮小哥上场了？三立娱乐新闻报道。